点化虽然很小，但是它脉络要清楚啊，重的、轻的、重的、短的、长的、重的。啊，这个字，他每次写左边都写得很重啊，其实后来每次右边都会卡住啊。嗯，就是每个人在写字的时候，其实某一种习惯当下就是改不过来，啊，当下就是改不过来。那遇到这个字，它事实上每次都是靠得非常的近了，啊，这根线就是刚才所提到的，感觉是卡住了，这不是唯一的一次哈。那写三次里面大概有两次都会这样，只有一次稍微分开一点。前面这地方扭转都很多哈，这是扭转所产生的效果，然后重压、轻提、重勾进来的效果。下面的田一定是比上面来的大，还是一样啊，出道细。缝好，是也是伸展哦，这还好没跨格子哦，所以它可以伸得非常的长啊，感觉无限长了。它如果画格子，这个笔画就会出格，所以有格子跟没格子应该写法会有差别。没格子的话就可以表现，有格子的话多少会受到格子的束缚哦，像这个也是伸展的。这都是向中间集中哦，有点像草啊，向中间集中。那长的他习惯拉得很长，我这那个人的特色，你就照写吧。啊，这边是点挑，轻轻的撇短，配上一个捺长，鱼。鱼，他写了好多次都很轻哈、哦，啊，上面这里伸的是特别的长哦，这是他的习惯，那就轻轻的，然后再点点，山山的略重，山林。短的上面伸得很长，细的跳上去，斜的短的有弹性的撇短，捺交错伸长，直上面的夹角小，下面的夹角大，上面轻，下面重，含。他这个棉字旁每次都写的好重好重好重，好重好重。那里面的笔画就轻了。左边伸展，斜上去，右边撇下来，利用这个捺做一个平衡的动作，不然会稍微倾斜啊。七。这手看起来是比较重的，一般他的手都没有写过这么重，这算是比较重。然后"细"就写扁了，不用刻意的把它拉高哦，拉高的话字就会空空的，扁扁的就扁扁的。或这里的笔顺其实有很多种了，但是这里看起来并没有强势要哪一个笔顺。拉长，勾上去，绕动，头，很短很短短横，很长的长长长的长竖，略微下降，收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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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拉平，往下抽进，咚咚。短横，上宽，上面很宽，下窄，
撇，这撇点都不大哈，不长。留，要。拉开这些的轻盈啊，轻盈、轻盈、轻盈，细细的，直，上窄下重，轻。靠近，靠近，再靠近，斜的，重的，左邻右不连，左邻右不连，